写得真好。大哥，张学良东北意志，虽然咱们在济南败给了日本人，但是咱们宁死不屈，不做卖国贼，得到了各方的肯定。南京政府决定重用你，这是南京的文件。有没有韩国的消息？这小子还是带着他那票人马，打的日本人是闻风丧胆。现在整个山东境内没有人不知道“大当家”这三个字的。撤军呢？是啊，迫于各方面的压力，关东司令部不得不做出这个决定。就协定的内容来看，中国政府是完全臣服的，唯独遗憾的就是没有消灭掉那只拳头。可是你们说撤就撤，那我怎么办呢？这是你要的委任状，中国政府已经答应，对此事件的当事人一律不予追究。经过漫长艰苦的谈判，南京国民政府迫于日本侵略者的淫威，最终做出让步。双方代表于1929年3月28日签署了解决济南惨案的文件，日本同意从山东撤军。希望这是一个良好的开端，我们的国家可以从此越来越强大。一定会更好。韩奎，那我们呢？也会越来越好吗？秋子，我们俩经历过那么多的事，能够走到现在这一步不容易啊。所以才更加要珍惜啊。如果你不是许怀菊的女儿该有多好。这个世上有很多事情都是可以自己选择的，可我有父母是自己选择不了的。那你一路跟着我进部队，离开部队到现在，你不也做出了选择了吗？我也要实现诺言，带他们回李村。那我们呢？你是要回到你爹身边，还是留在我的身边？你自己做决定。别难过了，你看，这么多人都是你的亲人，回家了，啊，回家了。来，来，来，来。
我说村长，这三天时间已过，你到底是交还是不交啊？物业，我们真的没中大烟呐！你个老东西，我看不给你点厉害瞧瞧，你是真不上道啊！啊，你出来，快！村长，哎，村长，我跟你说，我数三声数，你要是再不交，我就崩了他。物业，我们都是老实巴交的农民，哪敢干违法的事儿啊？一，山上要是缺粮的话，我多少给你们凑点，您就是把我们都杀光了，这大烟我们也交不起呀。二，村长，村长，物业，麻烦您宽容几天，我去想办法给您凑个十斤八斤。三，等我他。老阳台给我留活着的，废话，还不赶快去！你怎么样？把你枪给我！你快走，你别管我！给我个机会，让我来个英雄救美吧！二爷，都什么时候了，你还说这个？你快走吧你！这辈子最后悔的就是没娶你。你说什么？我什么时候说要嫁给你了？现在说也不晚。啊！他们来了！啊！老八了，咱们这次跑不掉了。我这娘子最后悔的就是这一辈子干啥事儿都他娘的是马后炮。你在说什么呢？现在说呀，永远都来得及。你别管我了，你先跑，只要你跑出去了，我就嫁你，我就嫁给你啊。别说了，你拿我当九斤半了，我可没那么笨，我跑出去，你死了，我娶谁呀？我他娘的娶鬼呀！我现在最担心的就是我这傻儿子，到他娘现在也不说回来给我送送。老阳台。我憋了一辈子没跟你说这句话了。哎呀！啊，来了！有准了再打我呀！小心啊！没子弹了。老八了，你快走！他们要的是我，你快走啊！五爷，老家伙没子弹了，让兄弟们上！冲！老三，老娘在这儿！老娘来！爸爸，放开我！吵啊！你倒是跑啊！大哥，不好了，大哥，怎么了？马鞍快打过来了！什么？老三，快撤！兄弟们，快撤！老八呢？你没事吧？啊！
爹，救济班回来了，救济班回来了。怎么样？没事，就一点擦伤，立马回去啊！没事。哎，酒精曼呢？还哭着呢，许大夫在那哄着呢。老梁台，这是怎么一回事？这老三跟郑五麻子怎么会杀进来？哎，去年村里的收成一直都很不好，村长为了怕大家饿肚子，所以就偷偷种了大烟，想换点粮食。可是没想到郑五麻子知道之后就带人来抢。我跟老八了，在这边住了一年多了，这受他们多少的恩惠啊！你说我们怎么可能眼睁睁地看着他们行凶呢？没想到就变成这样了。这国家的仇报完了，家里的账也该算一算了。郑五麻子最近一直在招兵买马的，已经招了100多个人了，不过都是些虾兵虾将。那就怕李村这帮小子回了家之后就不愿意再跟他们打仗了。他们好不容易回到家里跟亲人团聚，咱们也不能把他们往死路上带。那问题是你哥剩下的人不多了，再加上我们的几个也就那么10几个人，人家郑五麻那边再不济他也100多号人呢。咱们从老营谷的密道打上去，擒贼先擒王，先抓住郑五麻子是个办法。那万一不能一下抓到郑五麻子呢？那就认命，要替老大跟老八了报仇，咱们就得拼命。老娘，我爹死了，我该怎么办啊？娘，好了，以后你叫我娘啊。娘，乖儿子。出事的孩子取的名字叫唐乔宝，不知道你喜不喜欢。老詹，明天我们要攻打郑五麻子，你不用去了。真正被打呀？难道找他谈心啊？我知道，省地里面有一句话，以言换言，以牙换牙。刘婶，哎，明天你去找村长，把我们要从老营谷密道攻打郑五麻子的消息给放出去。啊？那偷袭还要打招呼呀？这郑五麻子，他根本不知道咱们老营谷的密道在哪儿。他为了防备我们，会处处警戒。这几天下来，不把他们折腾得人仰马翻。我王汉奎的王字就倒过来写。嘿，这招厉害。哎，不对，你这王字倒过来写不还是王字吗？这小子学聪明了啊。以为呢？
我这次走了一步最初的棋，绕了一大圈，不但没有斩草除根，自己反而落了一身的骂名。哎呀，最让我伤心的是我们的女儿，不知道她现在过得好不好。干爹，哎，有件事情怕您伤心，一直没告诉您。秋瓷已经回到夷陵了，他跟王汉奎一直在李村。另外还有一件事情，现在乡亲们都在传说王汉奎要从密道攻打老鹰谷。啊，从密道攻打，那应该是偷袭。既然是偷袭，为什么会闹得满城风雨的呢？这一点我也没想清楚。不是，这么重要的消息你们为什么现在才告诉我啊？啊，真以为我人老无用赋闲在家呀？我干爹不是那个意思，我是想我现在当了县长了，李虎现在也当了警察局长，我们得多替您分担一点，少让您操点心。嗯，少操心，我不操心行吗？啊，这分明是王汉奎使的以逸待劳之计。郑麻子听到这个消息一定会严加防范，可是他知道密道在哪儿吗？这个他应该不知道。所以啊，他就会安排大量的人手站岗防守，这样一来，他手下那100多号人就睡不安稳了。可是最要命的是，时间一长，他们就会认为那个消息是假的，就会松懈戒备。王汉奎要是趁这个机会偷袭，郑麻子必败无疑。啊，你给郑麻子写封信，让他收缩防范的范围，只要守住寨子就行。干爹，我觉得郑五麻子也是咱们的敌人，咱们就来个坐山观虎斗。郑五麻子是只纸老虎，那王汉奎才是真猛虎。郑五麻子赢了，顶多保住一条命；王汉奎要是占领了老鹰谷，再收编了郑五麻子的人马，那就是如虎添翼。知道了。哎，对了，以后有什么事情要早点通知我，不要擅作主张。是。这徐老狗摆明了是看不起老子，一到夷陵就来打老子的主意，这次老子不能再上他徐老狗的当。我倒是认为他这担心不是没有道理，这些天兄弟们没白天没黑的守着，确实累坏了。要是能调回来，至少可以节省一半人力，到时轮流站岗，大家都能歇口气儿啊。日本人厉不厉害，还不让他王汉奎打得稀里哗啦的，都撤了。到时候要是让王汉奎攻上山来，你他娘的保证能守得住吗？嗨，我认识他们不是一天两天了，他们没那么神。我跟徐老狗认识也不是一天两天了，他徐老狗是个什么样的人老子比你清楚。上次要不是因为他老黄牙，老子早让那徐老狗给他娘的灭了。这次老子占了老鹰谷，他徐老狗拿老子没办法，就想出这么一条毒计。你要是觉得他可信，就去跟他，少他娘的在这给老子出馊主意。抬他。哎，
去告诉兄弟们，白天要是困了就打个盹，晚上一定都给我醒着，一点茶都不能出。过了这两天，他王汉奎要是再没攻上来，应该就没啥事儿了。是，走。这家伙整天在村子里唠叨这些，把我们都说烦了。这样我们老的时候，我们也可以上天堂。哎，你看，老詹都说上瘾了。这家伙杀鬼子可一点都不含糊。是啊，要是把他惹毛了，我告诉你啊，神都救不了你。这么厉害呢？他的过去只有我一个人知道。说说。我答应他不说。咱们又都不是外人了，说说呗。说说说说。好了好了，咱们回来几天了？今天第八天了。该准备准备，上老云谷了。啥？大白天咱偷袭？谁说偷袭一定要晚上？我们就白天偷袭，杀正午麻子可措手不及。刘侄，到向忠家叫上酒斤半，村口会合。好。老詹，哎，行，我们今天就先讲到这儿了。如果我明天还能活着的回来，那我就继续给你们讲故事，好不好？好，好，好，拜拜。怎么都来了？听说要打郑五麻子，这帮小子都跟抽了大烟似的，一个比一个来劲，死活要跟着去。俺娘说了，要是再败给郑五麻子，咱们村就没好日子过了。我爹也说了，加班活不用我们操心，南墙可是大当家，以后谁要是再欺负我们李村，我们就打他。好好，秋森、香竹，你们俩别抽大烟了。俺要杀了郑五麻子，给俺爹报仇。啊，行行行行，只要你不发誓啊。谁杀了郑五麻子你就嫁给谁，这个仇啊俺替你报。我也要去。男人打仗女人凑什么热闹，你们打仗总会有人受伤吧，我能帮得上忙，况且我以前救过你很多次了。这仗打下来不知道会有多少兄弟受伤，你跟香竹留在李村照顾老娘胎，到时候有你们忙的。好了，弟兄们带上家伙咱们走。走。寨子没人，我们顶不住啊！还有多少人？人不多，当家的，你还是先找地儿躲一躲吧。等弟兄们都回来了，再跟他们干。那你还不敢找人给我堵住？走。是。他奶奶！
五爷，这是要去哪儿啊？原来是你小子，怎么了？五爷不认识我了。二少爷，咱俩往日无冤，近日无仇，井水不犯河水啊！好一个井水不犯河水！我爹的死跟你没关系吗？王家的血案跟你没关系吗？二少爷，那个都是徐怀生两老狗逼我做的，跟我没关系啊！向主他爹呢？老爸爸呢？老爷雇几十条人命呢？二少爷。二少爷，你饶了我吧，你放过我，这些东西我都归你，都归你，好不好？都归我也换不回被你杀害的那几十条人命。叫你手下赶快投降，要不然香珠跟九斤半起来，我可拦不住他们。我投降，我投降。哎，梁文俊，梁文俊，我要见你们家老爷。谁啊？我老三，麻烦你传个话，就说郑麻子派我来请救兵，十万火急啊。他当家的，人都齐了。也有劲，老三呢？不是死了，就是跑了。很难的。你，哎，这动作是蹦的。上去，快！当家的，你放开我！你给我，你死娘鬼子！看在上帝的面上，请你闭嘴。这家伙脾气太大，不肯投降啊。要不是老子枪里没子弹，早把你个洋鬼子给崩了。我是用拳头打败你了，我没有赚你便宜啊！放开，老陈，放开，老陈，把他交给我。这家伙脾气太大了。我们见过，是条汉子吗？那又怎样？哪个村呢？井头村。你们四处掳掠，唯一没有抢夺的就是井头村呢、啊。那是当家的给老子面子。我呸！怎么样？不服啊？我看你是条汉子，你走吧。你真以为自己是条汉子？你井头村出来的，你没祸害井头村，但你也没保护他们。夷陵一带大大小小20几伙土匪，他们在祸害井头村的时候你在干什么？井头村的乡亲就是乡亲，李村的乡亲就不是乡亲，赵家岗的乡亲也不是乡亲。你有枪有本事，为什么不打鬼子？看看我的兄弟们，我们有能力有本事我们也抢，但我们抢的是日本人，不是那些没有能力抵抗的老百姓。打鬼子你敢吗？我当然敢。你当然敢，但你跟错主子了。不是跟着这种主子忠心耿耿，就是一条好汉。如果你觉得自己是条汉子，你走吧。说了嘛，你宁愿死就不愿意做条汉子吗？当家的，兄弟，我对不住你，我错了半辈子，不能再错了。大当家的，
我知道错了，你把我也给放了，我保证痛改前非。哼，放过腿子是因为他有骨气，你有什么？你有累累的血债，滔滔的罪行，像你这种人不得到惩罚，老天爷都不会答应。来啊，摆上坛！马大当家，老八了，老云谷众兄弟们，我们回来了！回来了！兄弟们，我们今天就用正午麻子的狗头祭拜老云谷的兄弟们。兄弟们，醒醒！不中！把刀放下！哎，宝爷，宝爷救我呀！宝爷，方子，秋瓷，你来干什么？我听说你们为民除了害，抓了这个大土匪郑五麻子。我身为一县之长，再忙我也得过来看一看。县长大人，你请回吧。新官上任，不是一件血光之灾。王汉奎。我提醒你，你是一个普通的老百姓，有什么权利杀人呢？郑五麻子也是个普通的老百姓，他杀的人还少吗？是。以后这种事情不会再发生了。郑五麻子我带走，依法处置。横竖都是死，谁杀不一样啊？我们自己家报仇的，不用你操心。你们的心情我可以理解，但是国有国法，家有家规。什么狗屁家规啊！在我们这儿说什么呢？怎么着？我看你是想自立门户啊，王大当家的，你是聪明人。那么多军阀都被打倒了，就凭你们几个敢跟政府对抗？我劝你，不要走占山为王的老路。你的这帮兄弟们都有家有业，你总不希望看着他们妻离子散、家破人亡吧？汉奎，把人给他。不能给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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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真的不能给。把人给他，我来，就这办，让开，我杀了，让开，疯了都让开，怎么样，没把我当成大当家的是不是？退下，把人给他，听见了吗？还是王大当家的明事理，带走，起来，谢谢宝爷，谢谢宝爷，闭嘴，赶紧走。我希望你当了县长之后能够为民造福。那是这五麻子恶贯满盈，你一定要秉公办理。我一定。秀慈，干爹特别想你，跟我一起回家吧。我暂时还不想回去，你回去跟他说我挺好的。那好吧，我不勉强你。你们这是干什么？你还记得在这拜关公喝血酒时说的话吗？对得起大当家跟老八了吗？对得起死在郑五麻手里的兄弟们吗？如果二哥在的话，早就一枪把郑五麻子给崩了。王汉奎，这次我要替张老祖说句话。我一直以为你天不怕地不怕，没想到菜包子几句话就把你吓住了。我不是不敢干，可干完了呢？跟警察叫嚣吵，咱们又变成了土匪。这柴县长，他又可以名正言顺地剿我们。这种日子你们还没过够吗？他娘的！
这么窝囊的活人还不如去当土匪呢。对，李村的兄弟们怎么说的？他们是为了让亲人过上安稳的日子才跟我们打这一仗，说到底大家就是求个安稳。郑五麻子杀了我们全家，我比你更想报仇，但我不能为了报仇把弟兄们拖进火坑逼上梁山。那菜包子要是把郑五麻子放了怎么办？要是菜包子把郑五麻子给放了，他就理亏了，咱们老鹰国的弟兄们就可以名正言顺替天行道杀了郑五麻子。汉奎，接下来你准备怎么做？还能怎么做？回到老鹰宫重新过日子。那外边那么多人呢？一不偷二不抢，又没有政府发的军饷，这么多人怎么过呀？这些弟兄们做惯了土匪，当初做土匪求的就是一条活路，如果让他们回家，他们还是土匪，无非离开这座山又上另外一座山。你说的对，让他们放任自由的话肯定还是做土匪。腿子。哎，唐大家，腿子，你跟弟兄们有什么打算？弟兄们怎么打算我不知道，反正我是跟定大当家了。好，告诉弟兄们，要回家的我不拦着，但要留在老鹰谷的都可以留下。哎，那么多人都留下，你养活呀？咱们就先用郑五麻子所攒下的家底先维持着，能撑多久就撑多久。兄弟们，去把你娘给接来，这老鹰谷要居家过日子，缺谁都不能缺了老梁台。你到外面收拾。哎，哎，麻烦。干嘛了？饿了吧？饿死了！我来看看你。哎，慢点吃，没人跟你抢。哎，宝爷，你得什么时候放我出去啊？按道理说，上次胡家庄那件事情，你干的不仗义，我不应该放。胡家庄？忘了。要不是因为那件事情，我不会带人攻打黑风寨。要不是老黄牙，你活不到今天。不是。那八爷，您弄错了，胡家庄的事跟我没关系，是吗？韩导演，我这还敢骗您呀？胡家庄那事儿，我真跟我没关系。我知道了，你慢慢吃。哎，宝爷，您那什么时候放我出去啊？我现在就可以放你出去。啊，真的？麻烦，本来干爹是让我来救你，但是听了秋瓷的话，我改变了主意。我柴宝什么都敢干，就是不能伤害秋瓷。我看见了，都看见了，什么都不要管。以后只要你听我，我保证你呼风唤雨，称霸一方。